王静和蔡欧明日前大方对外承认两人正在交往，公开热爱后受到许多网友的祝福。正在热恋中的小两口爱得高调，经常会在社群平台发文或是晒出甜蜜照片隔空放闪，每次发文或是 po 照总是成为网友们热烈讨论的话题。最近王静再度高调晒恩爱，她在 IG 发出一张卡通图案的亲吻照，虽然没有写下任何文字，但是许多网友都了解她晒出这张照片是在放闪啊。这张照片曝光后，她的男友蔡佑宁在一小时后立刻在留言区发文写下谁是谁是谁，还都去附上一个笑到哭的表情符号。王静则是回应对方你才看看，并放了一个大笑的表情图案，两人一来一往的甜蜜互动直接闪下大批粉丝啊。Bye.